绝大部分人是很难欣赏到这种纯天然的自然景观，确实是漂亮。来了以后，我们都觉得很震撼啊！每一个拐弯我们都驻足，然后照相，不是因为我们想留存多少纪念，只是因为确实是太震撼了，在城市里面我们体会不到。从德令哈往大柴旦走啊，路过大湄沟，记着右拐，抓紧拐进来，拐进来马上就下这个非铺装路面，大概走个10几20公里，据说一直往里面能走30公里。这个位置是越野爱好者的天堂，对于我们房车用户也能来也能玩，因为这个路没有那么差，搓衣板路。它这条路以前是运煤的路，你听这个名大湄沟，它以前是一个运煤的路。我们进来了以后啊，这种丹霞地貌是免费的，不要钱。你甚至可以说的，车的补给能力够的话，你甚至可以说找一个合适的位置停车，也是在这儿住1、2天都可以。因为我发现他们好多玩越野的朋友，我路上看到了，直接在那儿搭了个帐篷，他就是需要这种野的环境啊，紧接着野的感受。玩房车其实也是这样，玩房车跟玩越野的没什么区别。好多以前玩越野的，最后玩房车，就是因为越野太苦了，房车相对来讲还幸福一点。紧接着大家都是去找这些美景，因为老刘最近在去新疆的路上做这个自驾，做我们那个 B 型房车的路测试验。您如果知道有什么路上的美景适合我们房车玩的，视频下方给老刘留个言，提个醒啊。过2天到了热枪，估计也就开始热了。我这一身装备估计就该轻装上阵了，大短裤、大背心儿，对不对？你体验一下我们这个车的路况，走一些糟糕的路是什么状态，在一些好一点的风景里面啊住一宿。因为当地热嘛，热的情况下，我们这车能不能挺得住？我们这一路上就是在测试这些房车测试的环节。所以您如果要是对我们测试啊有什么好的建议，也可以视频下方留言。今天这个搓衣板路也让我们体验了一下我们这车里边家具会不会有异响。我告诉大家，如果正常的铺装路面，也就是我们说的在高速上走，这个问题你都不用去考虑它。只有在这种极端的路面，你比如说318也好，青藏线也好，在这种极端的路面，你才要去考虑家具的异响。但是实际上，国内房车质量再差，也没有查到说家具乱响的情况，因为那个是一个很好解决的技术问题，它就不是一个技术难题啊。大家不用去通过这个点去考验这个房车质量过关与不过关。我们做测试的时候是一定要做的，到底有没有异响，可以很负责任的告诉大家。有啊，在哪个位置也可以告诉大家。我们上车里边，我告诉大家，家具的位置啊，实际上是不存在您说的这种。如果要存在的话，这车早就散架了啊。正儿八经的异响，我告诉大家在哪个位置，就在这个位置，因为这个设备是新加的，它并不是说所谓的房车专用。大家听了吗？因为人家这块是给你做通风管道的，人家是让你静止使用的，所以我们回去以后。这个地方啊，我们是需要做一个固定的，这是我们这次路测的时候发现的这个问题。在高速上你根本发现不了，还真得这种烂路面。这个路上有多颠，我们通过车身的摆动也好，因为手机里面还有稳定器，但是车里面没有啊。你看看后面那个枕头的颠簸程度，它实际上都是一直在抖的。现在这个 iPhone 你看自己动，所有的物品都在动。那你说这家具不动，它怎么可能？哇塞，好大的灰！大家不知道通过视频能不能看到好大的灰，我准备干一件奇葩事，把灰给抽出去。我以为我的土办法不灵，因为刚才整个车里面进来好多路上的灰，你知道吧？包括现在，其实这车里面还是有点云山雾罩的，刚才都有点呛嗓子了。我抓紧把我们的集成灶给打开了，居然还有点效果啊！我们下车，看了我们走这一路是什么样的路，这也铺装了，它不是非铺装路面，这也铺装了，但是这是铺装的搓衣板路，专门为了治这种车用的。这个东西会有一些异响，其他的地方没问题。大家可以看到这种颠簸路面，我们这个整个车里边的所有的家具实际都在动。你要说它完全没有声音，那都是车，怎么可能？这种路我想大家一般的车也开不到，但玩越野的喜欢走这种路，甚至喜欢走到下边去。但是我们这车如果要走到下边的那种路下面去，我估计几岁。终于回到了高速上，现在就稳了一批了。大家可以看看，其实那条路你要说颠也没多颠，这些东西正常在这放着，没移位啊，对不对？有的时候我们要走那种全是坑的路，让所有的东西都会移位置的啊。好多你像这种0、7、8岁，如果要这么放，
飞出去了，这也是需要大家去玩房车的时候注意的一个点。这车好不好用，你真的需要这种路测才能测出来。下一步，然后紧接着我们还会在一些颠簸路面上做测试，同时也会在一些极端的环境里面做测试。高寒我们做过了，去年去的根河；高海拔我们做过了，去年去的西藏。今年我们要做高温的测试啊，我们就带着我们的巨牛来到了新疆，马上就要进新疆了。进新疆以后，我们好好测一测这个车在高温环境下能不能正常使用。如果能达到一个什么效果？如果不能，有哪些需要注意事项？有哪些东西是我们能调整的？就在生产设计的时候就帮大家调整了。好了，我是第一房车刘志成，我们下个视频再聊吧，拜拜。